我命令你后撤五十米。敌人还没进攻呢，后退什么？敌人这把是玩真的了。我看见他在布置炮兵阵地，你听我的，减少人员伤亡，后撤五十米。怕伤亡还打什么仗啊？苏达清，我再提醒你一遍，咱们断后的任务任重而道远，你现在拼光了以后怎么办？你听我的，敌人在开炮的时候，他们不会发动冲锋，阵地丢不了，你先减少人员伤亡。哎，老苏，苏大庆，苏大庆，苏大庆，喂，没事吧你？我刚才被炸了一下，没事吧？我是九条命，我服从你的命令，我后撤五十米。来，师长，两张地图，这张是咱们省会的，这张是国民党投诚军官带来的。经过对比，我发现咱们这张地图在这个位置，天马围标注得很不明显，我怀疑这是咱们防守的一个重大漏洞。你马上从阵地上给我抽调一个连的兵力，组建城镇战列，给我24小时盯住这里，如果有任何错误，马上给我汇报。听明白没有？听明白了。去。吹冲锋号，是。司令，这不像是一支杂牌军啊，要不要把两个师都压上去？一支微不足道的断后部队不是我们的目标，我们的目标是聂都的中共首脑机关。可不突破牛皮坑，我们无法到达聂都啊。
杜市长给我叫来。是。这些年我们年年剿共，倒让我多少学会了几招中共最擅长的游击战小把戏。命令43师继续保持进攻态势，但不要轻易发起攻击而徒增伤亡，要他们像块磁铁一样牢牢的中共牵制在牛皮坑的阵地上。我明白了，司令您的意思是声东击西。这儿还真有条路啊，师长没说错，他们很有可能从这儿过。我们分成3个小组，往前设立侦察岗哨，一旦发现情况，立刻向我传递消息，行动。经过这大半天的鏖战，敌人已显现疲惫，进攻乏力了。政委，老王，你们没觉得很奇怪吗？敌人明明有2师的兵力，可是投入战斗最多只有1师，那么另外1师去哪儿了？我想你早就已经猜测过敌人拉什么屎了吧。打仗毕竟不是猜。咱们这张图有问题。怎么可能？按照地图上的标识，咱们和红十3师相距3里，但是为什么我们听不到红十3师的枪声？因为我们相距不止3里。我们有一个防守漏洞，但是白俊的地图没有这种情况。如果真是这样的话，后果不堪设想。苏参谋，有，立刻发电，命令79师绕道天马威偷袭聂渡。你是怀疑敌人跟我们玩明修栈道暗度陈仓的把戏？因为他们只是想把自己变成一块磁铁，牢牢地吸引住咱们的兵力。因为他们的主攻目标根本就不是我们，而是我们身后的红星纵队。照你的分析，敌人想利用我们这个缺口，以1师牵制住我们，派另1师去偷袭我们的红星纵队。但是很可惜，我想到这一点太晚了。你不是派侦察连前去侦察了吗？如果敌人有异动，相信逃不过他们的眼睛。如果1个小时之前我派飞毛腿只是以防万一的话，那么现在这个情形让我不得不下一个判断，那就是敌人真的是这么打算的。舒江，我们先稳住，等侦察连回来。报告。如果敌人绕过咱们的屏障偷袭聂渡成功，那么整个局势就会发生不可逆转的恶化，甚至我们的后卫任务就可能由此前功尽弃。放心吧，绝对不会让这种情况发生的。可现在的问题是我们只有1师的兵力，而且现在被敌人像磁铁一样牢牢地吸附在了牛皮坑。如果我们现在分兵到天马围去堵击企图偷袭聂渡的敌人，那么这里的防线势必会不保。这里的防线一旦失守，敌人也只需一个野战冲锋的距离就可以围击我红星纵队。我们现在是顾得了头顾不了脚啊。头不能伤着，脚也不能冻着。饺子到。给军团指挥部发报。是。报告红34师几点？好。陈树湘报告，敌人要从天马围一线偷袭聂渡，
可是从咱们作战地图上分析，这不太可能啊。陈书祥的报告是可信的。说实话，我对这张地图的准确性产生过怀疑。如果像地图上所标，那么红十三师距离红三十四师的距离就会很近，那么牛皮坑交战的枪炮声我们为什么听不见？如果是这样的话，形势就十分危险了。假如敌人派一边人马通过天马围的空白地带去偷袭聂都，那么势必会对红星纵队造成直接的伤害，到时候我们救援不及啊。我相信陈书祥对应局势会有一个准确的判断，但是我们必须解他的燃眉之急啊。如果陈树香分兵把守，势必会分散精力，也可能被各个击破。我想咱们军台一定要驰援陈树香。命令，把没有投入战斗的军团预备队悉数派到天马围去增援陈树香。现在我们能调动的兵力只有师预备营的两个连，加上侦察连，只不过一个营的兵力，以一个营的兵力去阻挡敌人的一个师，恐怕力所不逮。现在看来，手脚坚固真的是无法破境。喂，陈树香，给我接101团团长吕肯中。师长，我是吕肯中。肯中兄弟，现在给我汇报一下101团的生活情况。师长，你就别绕弯子了。好兄弟，那我就开门见山了啊！我必须要从阵地上撤走100团，还有102团，1/3的主力，只能每个团各留下一个营，交给你指挥。没问题，101团将全线坚守阵地，我向你保证，我一定坚守阵地，绝不让一个当面之敌跨过咱们牛皮坑阵地。好兄弟，咱哥俩抢到一根肠子里去了。哥，你我是同年同月同日生人呐。我也想到了，这个时候敌人突然停止进攻，一定另有阴谋。哥，你也一定看到了这一点。你放心吧，我一定坚守阵地，我要是丢了阵地，我低头去见你。站长保重，快说了。兄弟保重啊，我等着你。中尉啊，我带着一队兵力马上前去增援。哎，你留在这儿，立刻给苏达清还有韩伟下命令，让他们留下两个营，之后火速赶往天马围。苏清，你留下，我去。别争了，让我独断独行一回吧。跟我腿走，带人跟我走。哎，是。接韩团长。快快快！伤口感染，马上处理。好。来，紧急集合，马上出发。徐医生，部队紧急集合，马上出发。怎么办？那只能等到下个宿营地再说了。好，收拾东西，马上出发。走，快。赶紧跟上，别落队，走。
七十九师在奔袭聂都的途中遇到了中共的埋伏。这怎么可能呢？我们的侦察部队两个小时之前报告称，这一带是一条相距四公里的空白地带，根本就没有共军的影子，怎么会遭到伏击呢？和中共打仗就是这样，他们经常会神不知鬼不觉地出现在我们想象不到的时间和地点。看来又是我轻敌了。给七十九师发报，告诉他们共军断后主力已被我们死死摁在了牛皮坑的阵地上，不可能调重兵到天马威一线去设伏，就算遇到阻力那也是小股部队所为，让他们别忘了目标是聂都，要不惜一切冲破阻力直袭聂都。是。敌人向我左侧迂回了，我不是瞎子，我看得见。老四他们过来了，你留下一个营在这儿严防死守，听明白没有？听明白了。有人，有人，哪人跟我走？是。说说，一个主力师居然被一小股共军堵在半路上三个多小时不能前进，难道又陷逢红必错的魔咒了？命令牛皮坑进攻部队加强攻击，策应七十九师。是。敌人攻势还是很猛烈。幺零二团留下的是新兵营，我有点担心，我还是去看看。好，去吧。徐连亮，来，政委，敌人那边突然发起了强攻，说明师长那边阻击起了成效啊。好啊，这说明我们团更有力保阵地不失了。政委，既然你来了，你先帮我压压阵，我去一线看看。哎，于探长，走。
兄弟，谢谢。天马围仍然没有获得进展。陈总司令要我们打得让委员长无话可说，可两个主力师都几个小时了，居然过不了一个小部队的阻击，这不又给蒋委员长一个问罪的理由吗？司令您息怒，和红军作战，像这样不成比例的军力却吃了大亏的仗，也不是我不开的先例啊。现在我总算明白总司令为什么宁可放红军过境也不愿与之交战了。不过既然这假戏真演了，咱们还就得演得更真一些。责令七十九师务必在天黑之前突破天马围防线，否则提头来见。调到左侧攻击，大炮调过来了，叫大家后退五十米。好，后退五十米，撤撤。没事吧？啊，没事，擦破点皮。这边情况怎么样？多亏我们占据了有利地形，这次的伤亡并不是很大。嗯，政委，那边情况怎么样了？刚刚师长让通讯员来通报，天马围那边在军团增援下，也成功的阻击了敌人想偷袭聂都的企图。太好了，这一仗没有白打。陈师长还特别说，要没有吕肯中坚守牛皮坑阵地，天马围的阻击也会失去意义。他让我感谢你，也感谢浴血奋战的全体指战员。哎，谢什么，我们都是为了同一个目标而战的。对呀，老吕啊，哎，我听说你跟树香论起了兄弟啊。团长，有这个事儿？没听你说过呀。要说起来，我和咱们的师长啊，我们两个人是同年同月同日生的，师长只比我大几个时辰出生。这么巧啊。我得给你们举行个仪式，正式结为兄弟。哎，政委啊，这事儿好。我很乐意拜这个哥哥。怎么了，政委？
吕团长的哥哥就是闽西模范团的团长，在红军转移前的一场战役中牺牲了。这么说，模范团归建红三十四师之前，你们兄弟俩一个当团长，一个当政委啊。怪不得模范团战绩辉煌，这就应了那句老话了，打虎亲兄弟，上阵父子兵啊。政委，自从我吕肯中加入闽西模范团的那天开始，我就做好了随时去向马克思报道的思想准备了。我的同胞兄弟，我的老政委，还有大部分的老战友都在我前头走了。哎，可能是啊，马克思嫌我认字太少，不愿意见我。既然这样，我只要活一天，那就要战斗一天。无论明天将要发生什么，我的心里面只有一个信念，我在，阵地在。好，你们的良心呢？都给我住手！别干了！怎么回事？好像是102团新兵营的，过去看看。你们的良心被狗吃了吗？这些狗日的白狗子打死我们那么多兄弟，他们就是该死，就得让他们暴尸荒野。红军掩埋自己兄弟天经地义，还要给白狗子收尸，这算什么理啊？我也不知道这什么理，但我们队伍一直就这么做的。我不管你们以前怎么做，现在不行，都别干了。他们在替白狗子收尸啊。哦，是。政委，你来的正好，你给评评这个理啊。这都什么人啊，白狗子给他们收尸，这不是戳兄弟们的心吗？这是。你是三兄弟一起参加红军的老大吧？我叫林金堂，这是我三弟林金香。我二弟在信丰河死了，被白狗子杀的。你的心情我理解，但他们也只是普通的士兵。普通士兵不也是白狗子吗？哎，什么时候白狗子给咱收过尸啊？就应该让他们喂野狗去。老大，你听我说啊，我们红军一向区别对待国民党统治阶层和普通士兵阶层。其实国民党军队里的大部分士兵啊，跟咱们一样，也是贫苦兄弟，有爸妈，有妻儿。中国不是有句老话吗？人死为大，入土为安。你说把他们丢在咱们阵地上，那红军和白军又有啥区别？咱们红军制定了对待战俘和国民党阵亡士兵的纪律，这说明咱们红军是一支正义之师、仁义之师。只有这样的话，才能赢得全国民众的支持，夺取最后的胜利。你说我说的是不是这个理？是，您说的对。反正我想不通。哥，10月29日，牛皮坑。我1000余战士与3倍之敌激战数日，阵地寸土未失。最可喜的是，咱们的新兵正在一次次战斗中成长。虽然我们部队天天因为战斗而减员，可战斗力却与日俱增。是什么让一个个普通农民迅速成长为真正的红军战士？答案只有一个，信仰。师傅，我去拿补给啊。把枪拿上。枪不离人，人不离枪，枪就是你的第二生命。好。红星纵队已经出发，你不迅速跟进，阻截伪袭敌军。军团命令我们跟上红军纵队，继续完成后卫任务。你给吕团长打电话，我现在去天马卫向师长传达这个命令。好，藤九子，走。好，政委，注意安全。好。我叫你不跟我走，我叫你不跟我走。让开！你干什么你？这是战场，别跟我胡言乱语，大哥。
这次是我受伤了，下回咱们三个都晾在这儿怎么办？把嘴闭上。过来，过来，过来。大哥，大哥。于老师。小娇。来来来。教导员。于老师又在写日记啊。啊，我把你和你爸参加红军写成了一个小故事。真的？可是我爸他老是出洋相，太丢人了。于老师你就别写了吧，不值得。娇娇，你错了，你和你爸爸的故事将来一定会感动很多人。于老师，我要向您汇报个事儿。我看见侯胜彪跟马桂山他们走。哦，娇娇先集合。集合，集合。我在这儿呢，你别担心我了。走了，集合了啊。团长，师长，你们没事吧？没事。师长好。政委，101团归队。好。同志们，刚才接到军团电令，中央纵队已经离开聂都上路，上级命令我们马上离开阵地，跟随中央纵队西进。同志们，咱们还是老样子啊。老韩，100团还是30、40的开路先锋，你们先行，不要离红星纵队太近，也不要太远，3到5公里的距离就差不多。是，我估计天一亮，敌人就会对这个阵地发动进攻。我打算从101团抽调一个营，延缓一下敌人。我明白了，蔡政委，你带102营跟师部先走吧。要留我留下来，你先走。蔡政委，咱们走的都是一盘棋，先行后走，都是一个目标。师长，你放心，我带3营留下断后。这有老天给的有利地形，就算他越军来势再凶猛，只要有我吕肯忠在，也绝不会让敌人前进半步。肯忠啊，在。我知道这个任务非常的危险，但是我相信你，我们这些同志在前面等你。是，保证完成任务。政委，出发吧。嗯，走。胜利了，终于冲上阵地了。哼，我们中计了。中计了？空城计，共军恐怕早已撤出阵地，一路西行了。飞机准时到达，命令70、90先进，40、30跟进，飞机把炸弹投向哪儿，部队就向哪儿进攻。军部和整个红星纵队，我要为他们转移争取时间。你看，敌人就用你的军车和机
们好好压制我们，把他杀了，就可以争取少死几个人。贼长，掩护我，我就把他杀了。团长，跟着我去吧。贼长，团长，你一定要小心的。是，同志们，掩护。吕肯中团长和牺牲的战友们是伟大的共产主义战士，是苏维埃共和国永远铭记的英雄烈士，他们的光荣牺牲激励着全师官兵的战斗意志。我们能够冲破敌人的第二道封锁线，是这些牺牲的烈士们用他们的生命换来的。他们和我们一道离开闽西，却把尸骨留在了异地他乡，我们甚至都没有办法把他们送回家乡安葬，因为下一个牺牲的就可能是我们自己。但是我们怕吗？我们不怕，我们就是要用杀敌去告慰这些英雄的在天之灵。我们要坚守自己的光荣誓言，我们是工农的儿子，誓死为工农解放而战斗。战斗！我们是红色的军人，誓死为保卫苏维埃政权而冲锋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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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们是苏维埃的柱石，誓死为保卫党中央而坚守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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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六十三团政委吕肯中奉命率部向红三十四师报道。1905年1月30日，你不会忘记这是什么日子吧？我生日，也是我生日。101团，人在。阵地在。肯中弟弟
当哥的今天单独来送送你，咱们是好兄弟，同年同月同日生，但是你比哥却先走了一步。哥知道在天马围迟滞敌人是一场赴死的任务，但是我没办法，我只能把这个任务交给你。谁让你是我兄弟呢？咱们这次断后的使命就是要把生的希望留给别人，把死亡留给咱们自己。兄弟，你在那边好好的，哥很快就会来找你，等着我吧。天真当真，发心似地不残忍。